千辛万苦把男主追到手。确认关系的那晚，我被秦培抱着，在公寓里把各种姿势都试了一遍。系统忽然尖叫，你他妈攻略错人了，这个是反派，小说里阴险偏执，睚眦必报，敢骗他的人连骨灰都没了的病娇反派。那怎么办？该做的都做了。早上我从床上起来，他拽住我的手腕，哑着声音撒娇，别走，再陪我多待一会儿。我吻了吻他，我去去就回，从此人间蒸发。他找我找得发疯，手机里却忽然收到我发来的消息，你活太差，我们分手吧。你道理我都懂，但我踏马都对他说那种话了，你现在告诉我，我不光穿回了这个世界，还要在他眼皮子底下重新攻略男主。坑爹系统表示，那咱也没办法吗？现在已经发生了，再说那件事都过去5年了，他肯定已经淡忘了。目前我们所处的是秦培投资的拍卖会，拍卖会上灯光璀璨，人声鼎沸，空气中弥漫着奢华与神秘的气息。我戴上面具，紧张地穿梭于人群之中，目光不自觉地寻找着那个熟悉的身影。秦培身着定制的黑色西装，领口微微敞开，露出精致的锁骨，周身散发着一股不容忽视的压迫感。此刻他正被各种身价不菲的人众星捧月地包围着，他好像跟我已经不是一个世界的人。这5年的时间，秦培一手构建了他的商业帝国，早就今非昔比。他是什么人？一个眼神，京城地面抖三抖的大佬，得罪谁都不敢得罪他呀。就在这时，他掀起薄薄的眼皮，目光轻飘飘地落在我的身上。我戴着面具，知道他不会认出我，可那一刻我呼吸骤紧，像是被人紧紧扼住了喉咙。好在他的视线只在我身上停留了几秒就离开了，就好像刚刚只是在看什么无关紧要的东西。我不禁松了一口气。第一次来到这个世界的时候，我才10岁，叫秦年年，是秦家养女。系统扔下一句，男主就是秦家少爷，你赶紧去攻略他，就电量不足，开始休眠。我看着秦家两位少爷陷入了沉思，秦培，秦家流落在外多年的真少爷，12岁才刚刚被秦家找回来。秦子衍，秦家抱错养大的假少爷，12岁从小被秦家人捧在手心里锦衣玉食的养大。秦培刚回到秦家时，秦家母就冷冷地告诉他，我们家不看重血缘关系，就算你回来了，在这个家里最重要的还是秦子衍和年年，你明白吗？流落在外受尽折磨的秦培浑身上下没有一块好肉，却有一双狼一样的眼睛，什么也没有说，就这样无声地注视着他，将他看得浑身发毛。也正是因为这样，秦母以为他是一个养不熟的白眼狼，这些年流落在外已经被那些下三滥的人教坏了，从来不给他好脸色看。他的出现也让我头大，到底谁才是真正的男主？我必须要尽快做出选择。我才10岁，却已经张罗着给秦培安排房间，给他挑选新衣服。我拉开房间的窗帘，对他绽开一个很大的笑容，哥哥，以后这里就是你的房间了，离我的房间很近，以后我天天来找你玩。阳光照亮他灰暗的影子，他的眼睛里第一次有了神采。秦培和秦子衍的生日是同一天，秦培生日那天，全家人都陪着秦子衍旅游庆生去了。我觉得秦培一个人在家很可怜，装病偷偷留了下来，没有告诉秦培。秦培一个人背着书包，背影落寞地回到家时，我一下子把所有的灯打开，对他露出一个大大的笑容。Surprise！ 桌上摆着生日蛋糕，上面写的是秦培的名字。房间被精心布置过，遍地的气球和拉花。他说那是他过的第一个生日。从那以后，他对我的态度就变了。根据系统的描述，男主应该是这个小世界里最强的人。我看着从小被好好培养的秦子衍，他连最难的曲目都能一点也不卡壳地弹下来，心里更加偏向于他才是真男主。但是为了保险起见，我挑了一道很难的数学题出来摊在他们面前，谁能最先做出来我的数学题，就能得到我的抱抱。我特意用橙子味的沐浴露把浑身洗得香香的。其实现在想起来，这个奖品拙劣的让人发笑，但秦培和秦子衍都立刻对着那道数学题埋头苦思起来。我以为一定是从小被各种知名家教包围着的，经过良好教育的秦子衍先解开，没想到秦培却比秦子衍快3分钟做出来。我这才知道，秦培的智商远在秦子衍之上，他一定就是真男主吧。我的攻略任务开始了，我站起来扑向他，给了他一个大大的拥抱，还在他的侧脸用力吧唧了一口。哥哥你真棒！秦培从来没有得到过这么热烈的拥抱，他在原地发好一会儿愣，才缓缓伸手将我抱住，将我埋在怀里，珍重的像是得到了什么宝贝。有段时间我痴迷钢琴，我手笨，不能像秦子衍那样弹好钢琴，他就像一个绅士一样，手指灵活的在钢琴上弹了一朵茉莉花送给我。秦培发现秦子衍弹钢琴时，我就呆呆的对着他傻看，他也跟着我一起看，但我看是纯欣赏，他看一遍却精准的记住了每一个键位和秦子衍的所有动作，然后他弹给了我听。他真的是万里挑一的天才，过目不忘，有着绝对音感。秦家渐渐意识到了秦培的聪慧和才能，将目光移到了他身上，想要跟他缓和关系，但是他们已经错过了秦培唯一愿意对他们打开心扉的机会。他第一次回家时，他们没有接纳他，那么往后也不必了。他桀骜难驯，性子倔，脾气很坏，却独独对我服软。为了能跟我上同一所大学，他在我高中时疯狂恶补知识，后来上了同一所 top 1的大学，他又跟我选了一样的专业，一直辅导我。再后来他自己创业，事业不输秦家，我们确认了关系。谁能想到这么优秀的他竟然不是男主。三，我在拍卖会场到处搜索男主的身影，按照剧情我需要给他挡刀子，让他对我萌生出爱意。终于我看到了那道熟悉的背影，不愧是男主，看着就温润和善，跟反派完全是两种类型。一直以来被我忽略的秦家假少爷秦子衍，我举起酒杯正想走过去，一道身影忽然挡住了我，
男人的阴影笼罩着我的全身。我缓缓抬起眼，触及到男人冷冽的目光。不是秦培，又是谁？他想做什么？我紧张的将面具紧了紧。秦先生。秦培注视着我，你叫我秦先生？我忍住逃跑的冲动，他们都这么称呼您。我看不清，黑暗中秦培的眼中闪过一抹情绪，幽暗危险。确认关系的那晚，他吻住我，搂住我的腰身，呼吸灼热，一遍遍问我，你叫我什么？我两条大腿夹住他的窄腰，对着他敏感的耳朵呵气，我说，男朋友。再叫一遍，老公。很快我就后悔了。他抱起我，一把将我抵在大理石的办公桌上，轻身吻住我的唇，然后一切变得一发不可收拾。他按住我，将我摆弄成无法反抗的姿势，肆意地展现他的欲望，像忍耐了很久很久。现在我叫他秦先生，这个称呼克制疏离，像一把冰冷的戒尺，将我们的关系划分得泾渭分明。他冷笑一声，问我的名字，不知为何我不敢暴露，随便扯了个谎，我姓苏，苏小姐。他的手攥住了我的手心，初次见面，祝你有个愉快的夜晚。不知为何，初次见面这四个字被他咬得格外重。我注意到他手肘处的纹身，等他走后，我的后背已经湿透了，那纹身好像是 NN。 我身边的人情不自禁地讨论起来，你还是这些年来他第一次握手的女性呢。以前京城名门的严小姐想跟他握手来着，他说他家夫人管得严，不许他跟别人触碰。你注意到他的纹身了吗？听说他的纹身就是他夫人的名字，可是那个纹身很像我名字的缩写 NN。 年年，我都这么对他了，凭他睚眦必报的性子怎么可能呢？我闭了闭眼睛，一定是巧合。我总感觉这场拍卖会不是很正经，似乎是为了热场，最先拍卖的居然是刑具。第一件拍品是镶了钻石的脚镣，每一颗钻石都在灯光下闪烁着耀眼的光芒，装饰着冰冷的金属。主持人介绍，这是大师亲自打造的脚镣，它不仅仅是一个囚禁的道具，更是不错的艺术品。我戴着面具有些紧张。就在这时，秦培举了牌，以惊人的价格买下了它。就在这时，不知是不是我的错觉，他的目光淡淡的从我身上扫过。我们当初同居的公寓是他精心买的，起初我不理解他为什么要买那么大的落地窗，足够容纳两个人的浴缸。这些全在我们确认关系的那天揭晓了谜底。我被压在窗户上，看着窗下的车水马龙，有种被窥探的羞耻感。他怕只有一种姿势我会厌倦，所以特意买了不少的情趣道具，花样多得让我啧舌。那一晚我还没跑出浴缸，又汗津津的被他一次又一次捞了回去。也不知道秦培看到我说他活太差，当时是怎样的心情。第二件拍品是拘束椅，第三件拍品是手铐，每一件秦培都拍了下来。他买这些是为了什么？那晚的回忆一点点涌入我的脑海，仿佛这些东西已经用在了我的身上。当这三件展品结束后，后面的东西忽然变得正常起来了，只是最后一件令我傻眼，那是我小时候画的画。秦培举牌用高价买下了它，我身边的人纷纷议论起来，那好像是秦总夫人画的画，据说秦总夫人是因为秦总犯错了才会离开他，他这么多年一直念念不忘呢。是啊，也不知道他夫人去哪儿了，这些年秦总找他都找疯了。我傻眼了，秦培犯什么错了？还有，我什么时候成秦总夫人了？我明明都那样羞辱他了呀。系统秒懂，我懂了，他肯定是想先造谣跟你的关系，等你回来后就能名正言顺的把你绑在身边折磨你。不愧是反派，睚眦必报，好沉的心机。我被他吓得抖三抖，决定跟秦培保持距离。拍卖会结束之后，所有参会者便移步大厅享受美食和华尔兹。按照剧情，会有精神病患者抱起对秦子衍行凶，系统说小说里就是因为有我帮他挡刀，我们的感情才可以坐着火箭弹射起步。虽然前面的剧情基本都崩坏了，但是从现在开始好好做人的话，或许还有转圜的余地。为了能够随时保护秦子衍，我只能小心翼翼地尾随跟踪他，生怕被人发现。秦培上学的时候就开始创业，如今已经是福布斯榜首的商业巨鳄，素有残忍毒辣的恶名。而秦子衍的成就仅仅只是继承了陆家，明明在小说里是势均力敌的男主和反派，如今怎么变成这样了？我将这些想法甩出脑海，不管怎么样，完成任务才是最重要的。就在这时，我被人重重地推倒在了地上，紧接着就听到了客人的尖叫声。长得跟黑熊精似的壮汉持刀在这一刻冲向秦子衍，所有的人都慌乱逃窜，混乱当中我的面具被挤掉了，我挡在秦子衍的面前，意料中的疼痛却没有袭来，反倒是那个壮汉发出了杀猪般的惨叫。黑暗中我被一个男人捞入怀中，很有安全感的怀抱，滚烫的手紧紧地捏着我的腰身，可是那双手在轻轻发抖。年年，你很好，你刚刚差点死了知不知道？五年不回来，好不容易回来就敢替别人挡刀，我真是把你宠坏了。我的耳朵被他咬痛，像眷恋又像惩罚，他的眼底布着寒冰，像是怒张的黑网。你跑这么久是那天晚上我没有满足你吗？六，有人说人类的大脑只开发了10%，我觉得他说的对，难怪我在这零一秒之内就用我毕生的智慧为自己写了一封遗书啊。我在秦培的怀里抖啊抖，完了完了，被反派抓到了，他还记得那天晚上发生的事情。系统是骗子，五年了他根本就没有淡忘，但是没办法呀，那天晚上系统说过给我一天的时间让我彻底跟他断干净。我那天绞尽脑汁的想啊想，实在想不出什么万全之策了，只能通过侮辱他床上功夫让他记恨上我。秦培是什么人啊？那可是赫赫有名的反派，残忍毒辣，报复心极重，敢负他的人死都不知道是怎么死的。
这五年时间他一直在找我，但他不可能找到我。在系统的屏蔽下，我在国外安然无恙的过了五年，我的消息他一丁点都得不到。但现在我落到他手里了，他肯定会想尽办法来折磨我的，我恨不得在他怀里直接晕死过去。但是我现在必须无比清醒地直视他的眼睛，先打个招呼总没错吧。好，好久不见啊，秦先生。但是下一秒，不知道为什么，秦培将我的腰身掐得更紧。妈呀，又说错话了。秦培靠近我，眼中有幽暗的情绪翻涌，他咬着牙红着眼睛，一字一句似愠怒又似难过。你以前不是这么跟我说话的。是啊，我以前叫他哥哥，叫他小培哥，后来又叫他男朋友，而不是什么秦先生。可是现在我们的位置已经天差地别，更何况我曾经伤害了他，回不去了。我选择性的忽略他刚才的问题。是吗？我不是一直都这样吗？这么多年不见，你好像过得还不错呀。哈哈，他眼神一狠，忽然把我抱在怀里用力吻我。我用力推拒，但撼动不了他分毫，那双大手炙热滚烫，牢牢钳住我的双手，逼迫我承受这个吻。这个吻不再隐忍，凶狠又恶劣，几乎让我喘不上气。要不是被他抱着，我的双腿几乎软得快要给他跪下。秦培近乎失控地摁住我的肩膀，那双手好似铁钳一般，几乎要将我的肩膀捏碎。他犹如一头受伤的野兽，红着眼睛，语气中压抑着莫大的痛苦。年年，你凭什么觉得我过得还不错？你明明知道这是我人生中过得最差最糟糕的五年。我的抗拒被淹没在破碎的纹理，意识朦胧时，秦培咬着我的耳朵，声音微不可闻，似乎在说，你对我真残忍。气，这场拍卖会的会场是一家大型酒店改造的，到处都是房间，我无处可逃。我被他用力按在了某个房间的大床上，双手被秦培的皮带缠绕着按在头顶，无法挣扎。我还想再动，他威胁我，你不希望我买的那些东西用在你身上吧。我想到了他在拍卖会上拍下的那些东西。笑话，我这个人最大的优点就是能屈能伸。我立刻安详地躺平如尸，心中悲凉，这下完蛋了，我的任务全部泡汤了。今晚英雄救男主的剧情全被秦培给搅黄了，下次再遇到这百年难遇的良机，不知道是多久以后的事情了。我心系任务，在秦培吻上来的时候问他，外面怎么样了？那个坏人被制服了吗？秦子言有没有受伤？然后我就被他一口咬在了脖子上，疼得眼泪都快要飙出来了。你倒是很关心秦子言，回来第一件事就是替他挡刀。是啊，说起来，小的时候你就一直很喜欢看他弹钢琴，他的语气软中带刺，酸中带苦，笑里藏刀，情势对我好像越来越不妙了。我感觉很冤枉，我喜欢看他弹钢琴还不是为了确认他是不是男主，男主能把钢琴曲子弹得熟练好听，那不是很正常吗？情急之中，我赶紧蹦出一句话自保，我也喜欢听你弹钢琴。他明显愣了愣，脸色终于稍微变好了一点，他俯下身来撩起我的一缕头发。秦子眼他没事，我的人已经把他保护起来了，比起这个，你不如先担心担心你自己。我感觉到一阵压迫感袭来，话都说不利索了，你想做什么？当然是修正错误。他的手抚摸着我的脸，那天晚上给你的体验不好，让你离开了我足足五年。他阴沉的笑容隐没在黑暗里，这次我会让你跑都没力气跑。我心跳如雷，我知道他每次跟我用这种语气说话的时候都是要跟我玩真的。八，新年的第一炮响起了，后面发生的事情实在太刻骨铭心，我不想回忆，但这辈子都忘不掉。毫无疑问，他让我身体的每个部位都真真切切地记住了他。好多次我明明已经爬出去了，却又被他握着脚踝强制拽了回去。第二天早上，我从他的身边醒来，满身的咬痕提醒着我昨晚发生了什么。反应了半秒后，我的目光落在秦培身上，他赤裸着上半身，正闭着眼睛，阳光落在他的身上，纤长的眼睫在他的眼底拖出一圈阴影，漂亮的让人眼花。我滞了滞，下意识伸手想去触碰他。系统发出警报，你现在在做什么？现在不是最好的机会吗？赶紧逃命啊！我被他吓得一激灵，缩回了手。你还说呢？昨天晚上你干什么去了？现在才出现？系统，你还说我呢？你以为我想啊？昨天晚上我的眼前全是马赛克，铺天盖地的马赛克，我都不想说，我哑巴了。但是我还是倔强的对了回去。那我有什么办法？他恨了我五年，肯定要报复我的呀。不过该跑路还是得跑路，一直跟他耗在这里，我的任务还做不做了？我忍着酸痛从地上捡起衣服穿好，正要离开，一只有力的手忽然拽住了我，将我拦腰捞了回去。还走得动？他冷了一张脸，看来我昨天晚上还是不够狠。原来不知道什么时候他已经醒了，但是却故意装睡，估计就是为了试探我的态度，抓我现行。我终于意识到一个残酷的真相，如果不把反派哄好，我是逃不掉的。要是落在他手里，他根本不可能让我站着出去。面对如此危机，我在心里着急的跳脚化为复读机，怎么办啊，怎么办啊，怎么办啊。系统也原地做了十个俯卧撑，然后病急乱投医道，要不你哄哄他呗。哄？怎么哄？眼看着秦培的手就要触到放在床头柜上的手铐了，他昨晚威胁过的，如果我敢丢下他跑，就把我的手跟床铐在一起。我忽然牙一咬，心一狠，环住他的脖子，吻住他的唇。下一秒，秦培猝然睁大了眼睛，这是五年来第一次我主动吻他，虽然很莽撞，但是不得不承认他的情绪好像稳定下来了，没有刚才那么暴力了。我的胜算从来都是他纵容来的，他终于温柔下来，不再碰柜子上的手铐，躺在我的身边，但仍是紧紧环住了我的腰，低哑着嗓音，安分点，待在我身边，只要你乖，我现在什么都能给你。我的心脏跳得很快，
可是跟你在一起我就不能完成任务了，但是现在的反派就在我的身边，并且看起来超级没有安全感，只要我敢对他说一个不字，他就会随时发疯，我只能蜷在他身边小小的嗯了一声。就这天我们一直待在一起，他把我接到了他的别墅，别墅离市区很远，周围叫不到车，像是生怕我跑了一般。白天他就和我一起窝在客厅的沙发上远程办公，我从漫画书上移开视线，小心翼翼地瞥了他一眼，他凌厉的侧脸十分英俊，五年不见他似乎变得更有韵味了，认真工作的样子超级帅的。为什么他不是男主呢？察觉到我在看他，秦培没抬眼，伸手一捞，将我毫无防备地捞进怀里。电脑里他正在跟他的秘书远程连线。秦总，是夫人回来了吗？秦培的脸上带了微不可察的笑意。对，回来就好，回来就好。看这个样子夫人是不是生气了？我感觉我的手心被挠了一下，在反应过来时，在秘书看不见的地方，秦培攥着我的手偷偷与我十指相扣。是啊，五年前做错了事，昨天道歉了一晚上。我的脸忽然红透了，道歉了一晚上，你最好是真的道歉，我现在真的老实了，以后就算还要跑路也不能说是因为他活岔才跑路的了。视频通话结束，我问他，我什么时候是你夫人了？秦培漆黑的眸子注视着我，将我抱在他的膝盖上，眯着眼笑我，需要我帮夫人回忆一下，那天晚上你是怎么称呼我的吗？我五年前确认关系的那个晚上，确实为了完情去叫了他几声老公，但是这并不意味着我就是他夫人了呀，我很委屈，那个怎么能算？我们又没有真的结婚，像是终于等到我说了这个句一般。他忽然眼睛发亮，笑着看我，那我们结婚啊？我傻了，太突然了吧。眼看着秦培的目光越来越暗，系统发出警报提醒我，先假装答应他，咱们最擅长的就是迂回战术，大不了以后找到机会跑了，咱们再消失个三五年的。我敢保证，如果我再次消失，秦培真的会疯，下次他再找到我就绝不是关着我这么简单了。而且经过昨天晚上，我的身体是真的有点怕了，我的膝盖被磨得现在还疼呢。事到如今，确实只能先假意顺从他。我低头轻轻地应了一声，哦。十，由于我最近很乖，表现很好，秦培渐渐地不再认为我会逃跑了。我自认为我伪装得很好，我在沙发上昏昏欲睡，他哄我去床上睡，我会毫无防备地张开手臂让他抱我过去，我遇到不想吃的菜会像小时候那样全部夹到他的碗里，而他照单全收，我会对他撒娇，会对他任性，但是我提给秦子言挡刀这件事，他还是会脸黑。秦培很怕我死，小的时候我就知道，11岁那年我不小心掉进湖里，被救上来时我没有呼吸，浑身傻白，没有一丝生机，所有人都说我可能没救了，他拼命地给我做人工呼吸，听他们说，他眼中的绝望像是深不见底的黑洞，眼眶红得吓人。他说过，如果我没有被救回来，他也会沉进湖底为我陪葬。关于我的事，他总是这么极端。有时候我会想，如果男主真的是他，该有多好啊！那样的话，我也不用像现在这样左右为难了。差不多一个月后，他对我彻底放下防备，他把手机还给了我。也就是在这个时候，我收到了秦子眼发来的消息：年年，你在哪儿？有没有事？有没有受伤？我抬起脸对秦培说：我想家了，可以回家看看吗？秦培虽然不太乐意，但看出我眼中的渴望，到底还是陪我回去了。他对那个家没什么感情，从出生开始他就被别人抱错带走，他本该是一个被寄托着希望和爱出生的孩子，可是这份爱却全部给了另一个人。他本来也可以像秦子眼一样，从第一次开口说话到第一次站起来走路都被父母全程夸奖，可他呢，他被一个有暴力倾向的贫穷的赌鬼带走，多少次他都差点死了，大冬天的赌鬼因为赌输了钱就拿他撒气，把他关在门外，那个时候他才5岁，没有合身的衣服，穿着夏天的短袖，讨债的人找上门，那赌鬼是个丧良心的，二话不说就把还是孩子的他推到那帮讨债人的面前，自己逃走，那些人讨不到钱就把所有的怒火撒在他的身上，刀子棍子不要命的往他身上砸。现在秦培的身上还有那个时候留下来的疤，本以为到了秦家就会有幸福，他会遇到爱他的父母，那些失去的爱全部会回到他的身上，可是他走进家门的第一步，还没来得及抬起眼看看自己的亲生父母，得到的就是一句冰冷的警告。他们说这个家里最重要的是秦子眼和年年，那个时候我眼睁睁地看着他眼里的光熄灭了。系统说，说起来你能误打误撞把反派攻略了也真是稀奇，按照原本的剧情，他来到秦家之后会把你们视作最大的敌人，想尽一切办法折磨你们这些取代他的人。你看小说第46页，他趁没人的时候走到监控盲区把你推进湖里，还有这里他故意把你们带到陌生的地方，并让你们待在疑似人贩子的人旁边，然后自己离开。不过原本反派就是为了推动男女主的感情存在的，经历这一系列磨难后，你跟秦子眼的感情会更上一层楼，可惜这一切都没有发生。一步错步不错，我跟系统一起看，万万没想到如果我没有攻略他的话，原剧情会是这样。小的时候我因为贪玩不小心跌进了很深的湖里，路人没一个敢救，他义无反顾地跳了下来，拼命将我带了上去，事后他眼神幽暗地望着那片湖，要是能把他填了就好了。还有一次我被人贩子盯上，差点被拽进车里，是他冒死拖着人贩子的车才给我留下充足的获救时间。莫名的我发现我竟然有点庆幸。11，我终于回到了秦家，秦子眼得知我回来的消息立刻开车赶来，他心疼地看着我握住我的手，这5年你去哪儿了？我怎么一点你的消息也没有？
你知不知道我好想你啊，你真傻，这么瘦弱居然还冲上来给我挡刀，你有没有哪里受伤了？我说我没事，你看我这不是好好的吗？就在这时，一只骨节分明的手将我捞了回去，在秦子眼能看见的地方，秦培明目张胆地吻了吻我的侧脸，狭长的眸子瞥向他。我跟年年马上就要结婚了，不好意思，这次出来忘了给你带请帖。秦子眼睁大了眼睛，震惊地看着我。他说的是真的吗？我点点头，可懊恼的眼神藏不住。我想剧情怎么就变成这样了呢？或许是我的眼神太明显，以至于回到房间时，秦培将我按在墙上，语气很冷：“你这次回来是为了秦子眼吗？”我早该想到的，系统这样下去不行，我得给你制造一个时机摆脱他。你还有什么办法吗？系统这样，你待会儿出去的时候想办法支开他，我给你制造一起车祸，让他以为你死了，咱们再消失个几年，没有别的办法了。我抱住秦培，陪我去选婚戒吧。就这么一句话，轻轻松松把秦培哄好了。他的手附在我的背上，温声说好，眼睛眯着，藏不住的笑意。可我又骗了他，我想他或许真的是太纵容我了。12，在跟秦培挑选婚戒的路上，我等待着那场车祸的时机。我对秦培说，我想吃冰淇淋，你能去帮我买一个吗？秦培不放心地看着我，我明白他的意思，你放心，我不会走的，卖冰淇淋的地方很近，我甚至不会离开他的视线。他说等我，他转身走了，我松了口气。就在他离我十步远的时候，一辆车向我疾驰而来，系统办事果然靠谱。我闭上眼睛，可关键时刻一双手用力推开了我，下一秒血色刺红了我的双眼。我从来没有想到秦培会和倒在血泊里毫无生机这些词联系在一起。在医院的急救室门口，我浑身冰凉的等着秦子眼来看我安慰我，但是我没有办法开口跟他说一句话，心里不停地默念着秦培不能死，他绝不能死。直到现在我才傻傻地意识到秦培这个人对我来说有多重要。系统，你这是在做什么？男主现在就在你身边，赶紧跟他说话，攻略他呀。我忽然想起什么，苍白地问系统，如果我跟男主在一起，秦培的结局会是什么？系统啊，你是问小说里的情节吗？小说里你跟秦子眼在一起之后，秦培一个人躲在阴影的角落里自杀了，这些都不重要，他身为反派最大的作用不就是促成男女主相爱吗？任务完成了，作者当然不愿意给他任何笔墨了。我的心忽然一凉，系统还在喋喋不休，现在反派躺在病床上九死一生，绝对不会再来干涉你们了，这就是最好的时机，你一定要把握机会。我却忽然说我不做任务了。系统还想说些什么，但是听到我这句话忽然愣住了。你这是什么意思？什么叫不做任务了？我说我不想攻略男主了，我不想让秦培死。系统着急起来，可是如果你不完成任务的话，你就没有办法回家了呀。不回了，反正我在那个世界也只不过是一个孤儿。你忘了跟我绑定的时候我说过什么吗？违背世界线你会被抹杀的，抹杀就意味着没有人会再记得你，你在这里的一切都会消失，秦培会忘记你。可是遵从世界线，秦培会死。我说既然这样，不如让我消失。急救室的灯灭了，医生说手术成功了，但是病人还是没有醒来。我就一直不吃不喝的陪在秦培的身边，时间真的过了好久好久。期间秦子眼好多次劝我歇一歇，回家好好睡一觉，我也没有走。看着秦培那张苍白的脸，我忍不住想哭，闭着眼流下了眼泪。就在我以为秦培会一直这么睡下去的时候，一只手伸过来替我擦干了眼泪。我睁开眼，月色下秦培不知何时睁开了双眼，他说年年不要哭，永远不要为我哭。我握住他的手，我把我们的婚戒选好了，你要快点好起来，你还要带我去试婚纱呢。秦培缓缓睁大了双眼，像是怕我后悔一般，他干涩着嗓音用力地答复我好。13，两个月后秦培已经恢复如初，他时常拿那件事炫耀。秦子言，你真的没事了吧？不会死吧？拿到结婚证的秦培心情很好，也不怎么恨他了。当然没事了，不然年年会为我哭的，我可舍不得，出个车祸能换年年为我哭一次，实在太便宜我了。秦子眼翻了个白眼，你还不如死了。婚礼那天，我静静地等待着系统所说的抹杀，但不知为何抹杀迟迟没有到来。说起来我好像已经好多天没有听到系统的声音了，我的头忽然剧痛无比，一段记忆涌入我的脑海。其实我11岁那年就死掉了，掉进深湖里被淹死了。临死前我好像迷迷糊糊地听见秦培绝望的呼喊，我不想死，我跟系统签约到各个世界攻略男主。但我不知道的是，在那之后秦培也跳下了那片湖，再后来秦培也跟着来了，每个世界我攻略的男主都是他，但在我攻略成功之后就会迅速离开去下一个世界。于是这次他不再选择当男主，而是成为反派。他真的很聪明，在每个世界积蓄力量，在关键时刻给他的系统致命一击，摆脱了系统的控制，同时让我的系统电量耗尽进入休眠。他给了我认错男主的机会，但是因为世界线的干扰他忘记了这一切，和原书中的反派融为一体。因为这场车祸他再次想起来了，知道系统想抹杀我，他愤怒的要死。他打破规则，动用这些年在各个世界积蓄的能力，解除了我和系统的绑定，他顺利地留下了我。系统弄乱了我的记忆，让我误以为我有个要回的家，有个要等的人，可其实我早就回家了。如果我按照系统的控制走，我或许永远都回不了家了。我看着秦培情绪翻涌，我冲上去点着脚吻他。秦培愣了愣，随即抱住了我笑了。我的新娘看来已经等不及了，
我告诉他，秦培，我真的很爱你。他睁大眼睛，耳朵肉眼可见的红了。我们在众人的见证下举行了一场盛大的婚礼。在这之后，我们又一起去了很多很多地方旅行，把曾经错过的时光全部补偿回来。这一次没有人能再操控我们，